叫叶露莹，我是一名插画师和绘本作者。我在2016年创作完成了《洛神赋》这样的一部绘本作品。当时那个国家宝藏的编导他们就看到了我的作品，所以就联系到了我，让我来做《洛神赋图》的精神讲述人。因为在国外生活的时间有点长，回来以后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办法回到正轨上，我都觉得很孤独，感觉自己和自己的绘画创作的理想又很遥远。所以在那个时候我才发现，我似乎能够体会曹植当年遇到自己的理想，但是却不能够达到他那个理想的那种心境了。我觉得其实画《洛神赋》它其实是我当时生活状态的一个定格。我跟曹植他是有共鸣的，我觉得这种共鸣其实它是值得被留下来的。《洛神赋》这故事主要讲述了一代仙才曹植在洛水河边遇到了洛水女神，两个人一见倾心，洛神终因为人神殊途，最终怅然离去。画的洛神比起前人的那种非常内敛、非常具有涵养的那种女性来说，她更加青春，更加有活力。其实我在决定创作《洛神赋》之前，也是有机缘去到北京故宫去看后人摹的顾恺之的《洛神赋图》的这张画。顾恺之他对我来说是一个高山仰止的偶像，所以我自己能做的就是另辟蹊径。顾恺之他的洛神可能穿着华服，然后束着发髻，看起来就像是一个非常古典的一个美女。我的洛神她可能看起来更像是一个异世界的一个女性，我觉得她是拥有操控水中一切生物的能力的，所以我会给洛神穿上一件鱼的披风。《洛神赋》里面最打动我的一句话是洛神在离开的时候微起朱唇对曹植说的：任恨人神之道殊途兮，愿盛年之末当。抗罗妹以掩泣兮，泪流金之朗朗。就是恨人神殊途，让两个人在最好的年纪不能够在一起。我觉得这一段他写得非常的真实，非常的贴近我们自己的想象。所以我画了洛神的一张面部特写，眼中含着热泪。洛神她在一开始出场就是一个少女形象在嬉戏的，等到她跟曹植畅游了太虚世界之后，她要回到她自己的太阴世界，她就戴上了一个桂冠，她的霞披也换成了红色的鱼尾，跟一开始像是一个邻家少女般那么美丽的一种形象是一个很强烈的对比，因为她经历了跟曹植的这段爱情。我在画的那段时间就几乎没有出门，可能加起来也要有10个月有余了。除去了睡觉和吃饭的时间以外，一天可能会花16个小时。我在洛神的身边设计了很多小鱼小虾作为他的伙伴。其实古典的男女他们之间对情感的一种对话其实是非常的内敛的。我就会设计一条小鱼，就是他帮助洛神把这个玉佩拿出来给曹植看，来表达自己的爱意。然后在最后洛神离开的时候，我也设计了一个小鱼跟一只小青蛙，他们在地上就是去捡洛神滴下来的化成珍珠的眼泪。当时辽宁省博物馆他们要选择3样国宝来参加这个国家宝藏的节目，就选择了《洛神赋图》。因为我是一名比较年轻的90后的插画师，然后做了这样的一个绘本。辽宁省博物馆的老师们想要收藏我的作品作为他们自己的馆藏，有一个2000年前和2000年后的一个古人与今人的创作中的对话。面
面对画的时候，我是可以玩的。创作的时候，我充满了快乐，充满了热情。